广州天河区某小区的梁女士一家碰上了一件糟心事。梁女士一家因为工作单位离家远，就暂时搬离了，房子空置了1年。等今年准备搬回来住的时候，一进门就感觉不对劲儿，家里闷热的像蒸笼，还一直有机器运转的轰鸣声。去阳台一看，好家伙，外面密密麻麻挂着12台空调外机，直接给梁女士家来了个大包围啊！这些外机都是1楼商铺装的，离梁女士家客厅最近的不到1米，部分甚至高过了阳台围墙，不仅严重遮挡采光，还严重影响居住体验。根据空调安装规范，空调室外机组与对方门窗距离不得小于3至4米。很明显这些外机的安装是违法的。梁女士向物业反映，物业却表示外机分属多家商户，找其主人不容易。之前居委会和物业协商也没有结果，好在最后在街道居委会和执法队等多方的努力协调下，商户同意拆除部分外机并调整位置，事情暂时得到了缓解。从这起事件咱们也能看出不少问题。一方面老旧小区设计之初没有预留空调外机位置，这就给后续矛盾埋下了隐患，也反映出城市规划和建设需要与时俱进，要充分考虑居民生活需求。另一方面，物业在这件事中的表现实在让人失望，管理严重缺位，商户安装空调外机既没报备，也没征得业主同意，物业也毫无察觉，在业主反映问题后也没能积极有效的解决。此外部分商户环保和法律意识淡薄，只图自己方便，不顾他人感受，随意安装外机，侵犯了邻居的合法权益。在城市生活中大家的居住空间越来越紧密，邻里之间、商户和居民之间更要相互尊重、相互理解，严格遵守法律法规和道德规范。